今天是5月19号，周日 ，A 股明天就要开盘了。周末满屏都是房地产消息，感觉一下子房地产又进入了一个高潮，进入了一个牛市。那么，明天会怎么走呢？还没有什么兴奋起来，又迎来了幺蛾子，又迎来了一个让大家揪心的问题。什么问题呢？漂亮国一些的机构，尤其是一些国际的著名的机构，说我们中国的房地产还会大幅下跌，有人说会跌30%，甚至有人说会跌40%。那么到底是真的要跌，还是他们故意制造的言论恐慌来做空我们的相关板块呢？怎么看？接下来房地产板块会怎么走？带着这些问题啊，我们就这个方向做一个深入的解读。讲之前，评论区一波88支持一下。首先大家看，在周五啊，房地产板块利好加持的情况下出现暴涨，这个涨幅是非常大的啊，超过6个点，对不对？而且是放量大涨，涨停潮。那么上涨原因大家都知道了，就是我们高层放了多个重磅利好，反正是限购啦，这个降首付啦，对吧，降利率啦，国家队入场买房啦等等啊，反正是利好一个接一个。但是大家都说啊，这个利好的话只是一个短期的刺激，说白了这个利好啊，它就是什么，它就是刺激这个大家去什么，去买房，去买房。那么买房的原因就是什么，房地产板块确实不大好，对不对？要稳房地产市场，它这个效，它的这个结果就是这样子的。好，那我们要注意的细节是什么呢？在这个时候出台这么多的政策，毫无疑问是因为我们的房地产到了非常关键的时刻，所以我觉得在这个位置形成一个底部支撑超跌反弹是可以有的。但是你说这个房地产反转了吗？房地产已经走出了一个泥潭了吗？确实为时尚早。综合周末的消息面来看，以及在周五的这个市场表现来看，对于大盘的行情，我觉得大家没必要纠结啊，大盘仍然属于这种什么，仍然属于这种震荡上行的周期，甚至有机会去挑高3200。如果说其他的权重板块，比如说这个证券啦，比如说中字头发力的话，挑3200是有可能的。所以啊，大指数方向我觉得没有问题，不纠结。关键是板块怎么跟踪才对。我们回到市场最热的房地产方向。那么，房地产在这个位置突然出现上涨的话啊，原因大家都知道。我包括在这一段时间，我也一直强调这个讲房地产的时候，我也是告诉大家，如果你是做短线啊，你是做短线的话，那么房地产板块短期你是需要注意的。如果说你是做什么中长期，那么没有票的，我觉得这个房地产拉高的过程中啊，不能盲目的去追，不能盲目的去顶。至少在这个时候啊，大家要保持理性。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啊，你看啊，它已经连续几天大涨了，你看属于一个批量涨停。也就是说有一些获利盘开始出来了，这个时候你去追高的话是前排的还好，如果说是后排的话，它就会出现什么冲高回落或者获利盘兑现的一个情况。另外一个大家知道，周五的这个房地产消息面来看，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你发现一个问题啊，什么问题呢？所有利好都是为了让大家去什么，去买房，对不对？比如说降首付，从25%、30%降到15%，对不对？100万只要15万，这个确实是降的比较多的。但是他只是说降了这个首付，并没说降这个房价，降这个价格，对不对？你认识还要付那么多钱去买，这个感觉就有一点点什么偷换概念的一样的，对吧？那有人在什么，在新规出台以后做了统计啊，做了一个算法的一个数据，我在昨天视频上跟大家讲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啊。总之一句话就是，新的这个房贷的这个利率和这个首付比例出来以后啊，100万的房你付15万，你看你要85万要贷款，对不对？总体来说，相比起你付30万、70万贷款，那么相比起以前，感觉你付出的这个什么本金加首付加起来比以前更多。看起来是吧，短期你是只花了15万就可以买房了，但是中长期来看，你买的房子的总价更多了。这么一说大家是不是明白了？说白了就是，你如果说现在买房了，
可能你就变成一辈子的这个紧箍咒了。所以啊，很多人又对这个房地产的这个新政啊感到迷茫，是吧？毕竟这并不是真真正正的降实惠。我说真真正正的降实惠什么意思呢？就是100万的房，你比如说我现在90万、80万，这才是真真正正的实惠。你把首付比例降下来，那它什么？它剩余的这个贷款的金额是不是更大？那么它还的利息是不是更多？中长期来看，大家付出的这个钱是不是更多？所以啊，短期可能你是看了这个有一点点这个冲动，但中长期来看，你可能又套进去了，大家觉得是还是不是？所以啊，房地产板块的本质是这样子，大家一定要认清楚这个事实啊。但并不是说这个房地产哇不行啊，即使在综合各方面政策力导情况下啊，短期确实有一个企稳反弹的动作，这个是不争的事实啊。我们做短线的朋友们应该是值得注意和重视的，做中长期的朋友们，那我觉得大家就可以什么逢高减仓，逢高撤退啊，这个思路这是是没有问题的。好，那我们再回到刚才的问题啊，开头的问题，开头我说了又出幺蛾子，什么幺蛾子呢？就是以漂亮国为代表的一些相关机构啊，对吧？说我们中国房地产市场还将大跌啊。前面有一家机构，他是说我们中国房地产市场整体还要下跌 30% 啊，整体还下跌 30%。 然后呢，在经过几天的发酵以后，在我们高层周五放出了房地产大利好以后，又有一家机构说中国的房地产还将大幅下跌，尤其是一线城市啊，就比如说北上广深啊这种一线城市，它的这个价格本来就偏高了，他说下降的幅度可能会达到 40%。 朋友们，那 40% 在什么概念？100万的房降了 40%， 只有60万，那这个幅度是不是非常的大？那如果你想买房的话，我说如你想听到这个议论的话，你还会去买房吗？你是不是会犹豫啊？所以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啊背后是不是存在其他的一些原因啊，就说在我们的房地产上涨以后，在我们的高层打出了政策的一个什么史诗级利好以后，马上就有一些国际的一些机构说我们中国的房地产什么要下跌甚至大跌这么多，是背后有什么样的深层次的一个意义啊？就是啊，有些人可能说，哎呀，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外围对吧？故意打压，故意在唱空我们的房地产市场。但不管怎么样，确实会给我们这个相关的一些市民形成一个是吧？形成一个压力。我刚才开头讲了，正常情况下啊，你看降首付了，降利率了，你觉得你占了便宜了，你可能冲动就会买了。但是一听到别人这么说话，我相信大家都会考虑一下，哎呀，确实是的啊，我没得到什么特别大实惠。以后呢，如果我买了以后，它房价再下降到大降的话，那我不就亏什么更亏的更多吗？所以大家心里就会有这种纠结，是不是？所以我觉得这个啊，不仅仅是我们的房地产，或者涉及到一些其他的一些因素，比如说政治类的，是不是有一些啊两个大国之间的一个经济的博弈，或者说一些言这个消息面的博弈啊，这个我们不能去说啊，这个涉及到一些啊政方面的。好，那我们回到房地产市场，我刚开始讲了啊，房地产市场的话，短线选手是值得大家注意和留意的。那么短线怎么去看？朋友们啊，记住一个细节，当一个板块起来的时候，首先我告诉你一个原理，赚钱效应最好的你去跟踪准没错。你看谁是表现比较强的，赚钱效应最好的。那如果你看一下周五的房地产板块涨停的大涨的这票，你会发现小票明显的比大票走得好。所以啊，你去做短线的话，你就盯紧了小票的人气票去做个博弈。反正对了吃肉吃大肉，错了那同样也考虑吃面，要止损要出逃，这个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从周五的反应来看啊，有几个票是连板的，当然有一个票是三板的，所以我们需要把重点放在这些连板票里面。你比如说天地元它属三板的，周一会不会出现弱转强的一个加速，对不对？还有一些二板的，那么这二板的会不会出现晋级三板的，是不是？所以在操作上面大家是需要注意的。还有一个就是你看南国置业，真的是属于什么前期老龙头，还记得吧？这里出现 N 型走势，在这一天上涨的时候，在这一天涨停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说过啊，
对吧？要不你就有新龙头，新龙头是谁？大家看，高度版是天地源，那么老龙头是谁？老龙头是什么？南国之夜。所以你找分歧点去做个博弈，有没有问题？大家如果听懂了，你就应该知道该怎么办，怎么做了。我一直告诉大家，做短线其实有两个比较好的策略，有助主线不放松，能力大的，这个胆子大的去做新龙头博弈，胆子小的这个什么去看一下老龙头的一个低吸后的反抽反弹再跟踪。其实这个节奏这策略就是这样子，如果你把握好住了，我相信大家是能够有所收获的。好，这一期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了。